有明星来咱们学校拍戏了，让我来瞅瞅是哪个大明星来了。哇，原来是张静怡。演员已就位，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拍摄现场吧。每过一场戏，张静怡和陈飞宇都会来看一下自己刚刚拍摄的画面。两人看得可认真了，如果有不满意的地方，还会跑回去重拍一遍。接下来，一起来看一下明星在现场的一些生图吧。飞宇好帅啊，我的妈！好帅呀，宝贝！好帅呀，好帅呀，好帅呀！哦，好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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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塞，被帅到了！